大家好，我是魔人。今天为大家介绍是好微笑 Act Mode 系列梅普露机械神 Version。那这个系列呢，是我第一次开箱，我叫 Act Mode， 它结合了 Action Figure 跟 Model Kit， 也就是呢可动人形跟组装模型。所以人形的部分呢，就跟像 Figma 一样，它是已经组好的。可是呢，这个机械的部分呢，则是需要自己组装。那这个梅普露呢，这个角色是出自一个轻小说，叫做《怕痛的我》，把防御力点满就对了。前2年有改编成电视动画，那总共第一季12集，其实我看完还蛮好看的哦，非常非常轻松，感觉呢是主要是吸引一些女性的 online game 玩家，所以呢它主要角色也都是女性，而且呢强调的是体验哦。那因为呢它的故事其实就如同它的标题一样，怕痛的我把防御力点满就对，就是说呢，因为女生玩 game 或是玩很多游戏可能会觉得说很容易受伤什么的，所以呢他就一开始就把他的防御力就改到最满，那其他的数据都不去动它。结果呢，反而就经过一番历练，那因为再加上说主角威能啊，所以呢，在故事体验中呢，就得到了很多就是稀奇古怪的宝物哦。那所以改到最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机械神这个样子哦，这个已经就是超乎一般所谓 online game 这种一般体验型中角色的一个范围哦。所以呢，这个故事就是告诉我们说，有时候就是玩游戏哦，不需要一味的追逐宝物，而是呢要抱着这种体验玩乐的心情。那有时候呢，反而可以得到意想不到的收获哦，大概是这样子啦。但总之就叫你去玩 game 对不对？好，那这一次呢，这个尺寸哦，对，看一下这个盒子，这尺寸真的非常非常夸张。那因为左边这个是 Figma， 这个前2天介绍达伊的大冒险嘛，你可以放在一起看就知道，这个尺寸真的大到一个太过分了。你可以看到这宽度真的是非常吓人。那为什么这么大呢？是因为呢，它里面就总共有3包，那其中第1包呢就是人形的部分。那这部分呢，就真的比较像是 Figma 的感觉哦，就是梅普露的本体。那这样它的盾牌以及那些随身的武器，还有手型等等，然后还有一些替换的点型，这是它第一个部分。但是真的重点来了，就是它里面还有2大箱。好，这2大箱呢，就是它的组装的一些细节。那其实它还有包含它的说明书等等哦。那说明书其实有2本，这等一下我们再来看。首先呢，我们看一下第1盒哦。那光是第1盒，它的零件数呢，这样子就一把就是4、5盒，而且呢，还有2层哦。这些零件，光这些零件数就非常非常吓人。这个才是第1包而已哦。那还有第2盒，第2盒里面呢，就零件又更大，所以呢，它除了这种比较小的胶板之外呢，还有一些非常夸张的一些大的板片。总之呢，零件数非常非常夸张，非常多就对了哈。那我们就看一下它说明书。说明书呢，它主要是全彩的，就是包含它所有的这些机械的组装过程。好，那另外呢，它还有一本黑白的说明书，则是呢最后要合体哦，就包含它的人形跟它的机械的部分最后怎么组合。它这边就有另外一本说明书。好，那看到这边呢，我们就直接把它给组装起来吧。组装完毕之后，我们先看一下梅普露本人。那它的尺寸，头顶高差不多15公分左右，比起达伊或者是绿谷初九呢，都稍微高一点点。因为照理说看起来应该他们是国高中生差不多高才对，但是呢，梅普露这一次呢，比较一下就会发现它比这个其他 Figma 系列呢稍微再大一点点。那造型上面呢，它的脸型呢，基本上就是很邻家女孩，就大大的眼睛，短短俏丽的头发，头上有一根呆毛，以及呢旁边这边有一个头饰。那身上呢，它就有很多的武器装甲哦，那包含了这个手甲以及脚部的盔甲，那包含它的裙甲的结构等等。身上呢这边有一个算梅普露的标志吧，应该是类似乌龟或者盾牌的造型。那它身上的可动结构呢，其实也都做得还不错。那尤其是呢这个裙甲的部分，它比想象中这个结构来得更加的复杂哦。因为譬如说像旁边侧裙甲可以往外翻或左右的旋转，以及呢它裙甲后面这边还多了几个可动的结构，所以光这个裙甲的可动度以及它的结构的复杂度，我觉得已经也算做得蛮不错的哦。好，那这个裙甲其实它也是可以脱的，像前面的这片就直接把它拿下来，以及呢后面这边呢，它后面有一个卡榫固定在腰部后面。那其实它这边有很多那个保护胶膜哦，我懒得拆，我就直接保留着哈。那再来我们就看到它的可动度，首先头部呢左右的旋转侧向往前往后就一般大概这个 Action Figure 该有的可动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哦。那另外呢，它的手臂呢可以抬超过
90度以上，前后360度旋转没问题，上臂这边可以旋转，中间这一段呢，它可以90度左右，侧向也可以旋转，以及呢手腕这边呢，大概就是一个简单的球形转轴。那腰部呢，它这边有2个可动的结构，包含上面这一段，以及呢腰部中间这一段，所以往前往后的角度还算不错，侧向也有一定的可动。可动度还算不错哦。髋关节的部分呢，可以往前脚抬超过90度，往后呢大概也差不多50-60度不过太多还是会掉下来。那另外侧向大概也可以差不多70-80度，以及上面这边有个平转关节，那膝盖的部分也可以转超过90度以上。那不过呢，这个装甲它则是一个固定零件那它脚的部分呢，脚板往前往后侧向幅度都还好，这是它的基本的可动，我觉得会比 Figma 稍微好一点点好，那么它的替换零件的部分呢，首先它的手型，那除了一般开掌手之外呢，还有握拳手以及武器手。那武器手呢，它还有多一个那这个是拿盾牌使用的那这个盾牌呢，独龙装备，它也是各种开外挂那上面它有很漂亮的这个粉红色的涂装，以及中间呢这边是金属红。那不过可能还是很多人会对这个有意见就是呢拿这样的时候呢，是不是碰撞或怎么样会打到自己之类的应该是用直的比较合理这个经常会引起蛮多人讨论。那手型的部分还有武器手呢，它也可以握这个小刀。那小刀呢有2种版本一种呢是出鞘，一种是呢收在刀鞘之中基本上它都有做出来。那脸型的部分呢，它其实有3张脸可以换那这边呢还多了一个头型。那因为呢它除了一般的短发的造型之外呢，它还有一个戴耳机戴眼罩等于是连头部都有一些防具跟一些这个高科技的装备的这样的设计。那换装的方式呢，当然就是直接把它的头前面这一块头发呢前面这边拿下来，那脸型呢就可以像这样拔出来之后呢，换上另外一张脸这张脸也是很可爱就是感觉好像是被打一样这露出这个有点痛的感觉的这个表情那另外呢，这个头事实上也是可以把它的这脸型也是可以拿下来换不过呢，它结构做的稍微比较紧实，因为旁边的这边还有耳机，它是连着这个耳机呢一起拔像这样子可以直接拔下来。那这张脸也是非常帅这张脸就是感觉是像战斗脸就是嘴巴稍微张开，那感觉呢好像是要发动什么攻击一样，所以呢就有这3张脸可以做替换。那另外呢，它的手臂的部分呢，除了一般这个手型之外呢，这个手臂的下半段它可以再拔下来。那拔下来换上这个手之后呢，你可以看到最大的差别就是它连接的地方呢，从原本的球形关节改成了这个柱状的连接件。那包含它的中间这边呢，它也是固定的那这个是为了要增加它的手肘的支撑力。那另外一边也是如此，我可以把它拔下来，从上面这一段拔掉。换上这个之后呢，这2个就可以来连接它的另外的一些外挂武装包含了它左手这边有一门算是大炮吧那直接装在手臂这边，中间这边呢它就有一个转轴，所以呢它可以往侧边像这样张开。不过呢它因为蛮重的所以呢当然是会有不举的现象，因此呢它这一次有附了3个支架，所以可以让你呢直接装在这下面就可以把它给这样子固定住可以不用在那边苦撑这是它的左边应该左手的炮。那后面这边有4个小翅膀，也是可以像这样张开这是它的左手炮。那以及呢右手这边还有另外一门，那这个就比较像是结合了炮跟刀刃的这样的一个概念的武器那前面这边呢它是可以往前稍微展开，那它也是从这个地方侧边呢它也是有一个连接件，中间这边有一个转轴这是它2门炮。那一样它重量也是蛮重的所以呢它这一次总共有3个支撑架，就可以让你自由去运用就稍微把它给固定住，从下面这边呢把它装上去之后呢，就可以左右各拿一门炮，这是它的基本的武装。
接下来就进入到今天的重头戏，就是机械神武装的部分。那它的结构呢非常非常复杂，你可以看到武器装备非常丰富。那我也可以让大家了解到每一个结构它的造型是怎么样哦。所以呢，我就先把它做一个大部分解。那先看一下它的背包本体，你可以看到它后面呢这边结构就非常非常复杂，包含呢这边应该有一些类似推进器的结构，同时呢两侧这边有2个燃料槽，另外下面呢这边应该是一个轮子哦，它可以从这里到这里大概有差不多30-40度的旋转的空间，那包含它的这个像齿轮一样的这个轮子也是可以旋转，中间这边也是哦。不过呢，它这边可不可以接地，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哦，是不是可以像这个其实它的可动度还更大，可以到这边，是不是可以像这样子类似车子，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哦。但是应该不太对了，因为这边有点卡到。好，那它前面这里呢还有2个插槽，你就可以装上这个支架，让它在浮空的时候呢就可以提供一个比较稳固的支撑。那不过呢，在中间这个连接件这里呢，它有一个就是金属的螺栓，那这个螺栓呢，它事实上平常是收在它说明书那一包里面哦，所以呢，在打开的时候千万不要不小心弄掉了，这个部分还要特别注意。那因为有这个金属螺栓，所以呢，它这个固定支架中间会有一点点的强度，可以提供一个比较稳固的支撑。好，那再来呢，我们就看到前面这边呢有2门加农炮，那这加农炮呢就挂载在它肩膀这个位置，这是比较算小型的一个武器哦。其实加农炮通常都已经是巨炮了，可是呢，跟这整体的体积比起来呢，还算是小的哦。那前面这边也有类似像是，这应该算是什么燃料槽或弹夹之类的吧。好，那以及呢，它的后面这边呢还有2根很长的，我不太清楚它是炮还是推进器之类的哦，或者是燃料槽。但总之呢，它就有2根这样很大的结构。那它是以双重的转轴这样的连接件哦挂载在这边。内侧是一个球冠，外侧呢是一个转轴，所以呢它可以上下做一些自由度的调整。另外一边也是如此，挂载在上面呢，其实整个这个结构呢就像是大蜘蛛一样就很多这样延伸出来的这些支架。那另外呢，后面它这边有2个很大的飞弹舱。那当然有人就觉得说，这是不是长得像那个钢弹 GP03 哦？那前面这边呢，它的这些结构也是可以开启的。像这样子哦，那这个感觉不太像是弹仓，比较像是喇叭的样子哦。那另外这边呢，它也是有一些飞弹仓哦，就可以这样一个一个把它展开。不过呢，它这个展开是把它这2个门呢集中到中间，好像这样子。总之呢，它这有很多的结构啦，包括它后面也是有一些造型等等。好，两边都是可以像这样开启的。那它的左侧这边呢有2个小翅膀。好，那使用的方式呢就装在后面这边，它有一个插槽，可以像这样挂在这上面。另外一边也是如此哦，就像这样直接挂载上来就可以了。而且呢，为了让这2个结构呢可以更加的稳固，所以呢中间还增加了一个这个环状的一个连接件，好，可以像这样子把它从上面压下去之后呢，这个结构就非常的稳固了，对它的飞弹仓。那再来呢，则是它的2片盾牌哦。那这个2片盾牌呢，它也是有一些结构，包含它上下这边呢有一个联动机制哦，所以呢，在往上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这个连杆呢就可以伸长啊，就可以做一些伸缩这样的动作。那它是挂载在侧边这边呢，它还有一个另外一个连接点。那这边呢，它也是可以上下做翻转，以及呢，它连接的位置这边呢，它也是有一个转轴，所以呢，它的可动度其实也是不错哦。你挂载在这边也是可以上下左右去做一些角度上的调整哦，这调整起来也是有蛮丰富的一个活动空间啊。另外一边也是如此哦，也是装载在这边，好，像这样盾牌。所以呢，光是这4个结构就像4只脚一样哦，所以即使不用这个支架，你也可以很容易的站在地面上。那当然还有刚才看到的这2个巨炮哦，那以及呢，它还有一个更大的巨炮。那这个炮本身呢，它的造型还有尺寸就已经非常惊人哦。那我们稍微量一下它的尺寸哦，光是这一门炮呢，大概就有差不多24公分这么长哦。你可以看到这个炮真的是很大哦。那它装载在，你看到这边有个连接点，就可以装载在这个飞弹夹的侧边这边呢，有一个柱状的卡榫，好像这样子。把它装起来，所以呢，整个装备起来，它的这个结构呢，真的尺寸也是非常非常惊人哦。我们稍微量一下它的高度哈，高度随便就超过20公分了，宽度呢也是差不多20公分以上哦。那整个长度呢，如果你连这门炮都算进来的话，大概就有30公分这么长了。好，
这是它的机械神的武装哦，真的是光这个机械结构呢，真的就非常非常吸引人哦。那所以呢，我想不只是喜欢美少女的，喜欢这种机械结构，喜欢这种复杂装备，或者是呢这个送火炮的这些军事武装机械爱好者呢，应该也会很喜欢这一次梅普路的机械神 version。而且除了巨大的背包之外呢，它的脚部以及裙甲呢，它也有更多的武器装备。那包含了2条腿的部分有像这样的武装，以及呢它的裙甲结构也是非常非常复杂。那我们先把它的脚先换一下。那在换之前呢，要先注意哦，就是要把这脚拔起来，但是呢拔的时候不要直接拔，因为你会变成把这个关节留到上面去了。所以呢，我要从中间这边把它拔下来，把它给留在它的大腿这个连接点像这样子，先把它转一个90度再拔，比较不会呢这个连这个都拔掉了。好，那这样拔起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给装上这个腿部的装甲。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有一个连接点，直接装上来就可以了。那我是觉得这个连接的方式呢是很简单，不过呢因为这种圆形的插销，它的强度上面松紧度呢其实有时候会稍微比较不是那么牢靠哦。那这个造型呢，它就2只脚爪像这样子，旁边呢也是有一些可动的结构哦。基本上它的可动结构我们稍微看一下，就包含这边它可以前后转，以及呢侧向也可以做旋转哦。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小的一个机关，就是呢在它的红色这个六角形之中呢，它其实还有藏了另外一门炮。那平常呢可以像这样收纳起来，但是你要使用的时候呢，就把它给吐出来，转一个180度。像这样转到前面去，这样就会变成是一个展开的一个算是这个射击武器吧另外一边也是如此只要先把这个六角形的装备呢，先把它拔下来，然后把这个炮转过来180度，再装回去，就可以让它2只脚呢，这个炮呢都整个展开这是腿部的结构跟造型。那另外这个裙甲的结构呢，也是非常非常复杂你可以看到它的造型细致度、丰富度可动关节非常的丰富，包括后面这边呢侧向可动，以及呢它旁边这些侧裙甲，它每一片呢都是可以像这样前后的转动，以及呢旁边这2片呢，它也是可以侧向的去翻转像这样。那另外它前裙甲部分也是如此也是可以上下左右的旋转那还有呢侧裙甲这边另外还有2门。这个算是飞弹舱那它也是可以开启的。像这样打开之后呢，你可以看到里面的这个结构也是不太像一般的这种飞弹应该比较也是有点像音响或者是什么光波之类的2边都可以像这样把它打开。那以及呢，它旁边这边还有2个，因为我都没有粘死所以这边稍微有点松。以及旁边的这边还有2个小翅膀这边呢也是可以往后收折或者是往前展开。那结构真的非常非常丰富好，那换装的方式呢，当然就是先看到后面这边呢有一个柱状的卡榫，不过呢在装之前呢，可以先把它的前裙甲先拔起来，在装的时候呢会比较容易一些些好，那就是直接连接到它背上这个卡榫，就跟刚才穿裙甲一样，把它给对准之后呢，对准的洞之后呢，就把它给嘟进去。装好之后呢，再把它2片前裙甲再把它装回去。好，像这样子，下半身基本上就算是换装完毕了。那么接下来呢，就把梅普路跟背包进行最终的合体。那不过呢，在合体之前，要先把它头先砍下来因为呢，在结合的过程中呢，这个头也是会有点卡。那另外呢，背上这边有个洞就可以连接到它背包中间这个卡榫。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加农炮呢，刚才有个地方忘了讲，就是呢，它在发射的时候呢，这个炮管是可以往前伸的它是有做了一个伸缩的机制这是它的加农炮部分。那结合的过程中呢，先把它往上，那以及呢，它中间这边呢有一个连接的卡榫。那另外上面这个肩膀的结构呢，要先把它往上推那推上去之后呢，我们就直接把梅普路呢直接装过来，那中间这个洞呢，就直接一路把它给插到最深处去因为这个洞其实它比想象中看起来更深，然后就把这个肩膀的零件呢把它给压下来，同时呢这上面这边呢还有一个结构可以推上去，就卡住这个靠近它的背部，整个这个连接结构呢就非常的稳固了那这个时候呢就可以顺势换上另外一颗头，就是呢这个带有眼罩以及耳机就是头部的防具或装备的这个头，就直接再把它装起来
好像这样子。那最后呢，它还有刚才讲到了这2门炮就是左手右手各有一门像这样的巨炮，也可以呢再把它连接上去。不过这个有点卡，我就直接把它装上去了，中间的过程就把它省略掉了。好的，那么以上就是 ActMode 系列梅普路机械神 Version 的简单介绍。正所谓万物皆可萌，有奶便是娘。机娘最大的魅力就在于将男人最爱的美少女和机甲集于一身，而且这次更结合好微笑旗下2大产品部门的技术，包括可动人形和组装模型，重量级的尺寸，豪华武装大集合，组装和把玩的过程都充满惊喜，可以说是机娘模型玩具的一个新高峰。最近几年，机器人动画逐渐式微，取而代之的是 online 穿越剧和美少女后宫卖肉番。难得这次可以在轻小说的架构下置入机械武装，而且故事精彩，设计也非常的出色，真的是让人觉得很开心的一件事。毕竟对新世代的观众来说，像钢弹 GP03 这样的机体可能还是太硬派了，相较之下，机娘就亲切可爱多了。怕痛的我第1季到最后，梅普路根本就强到逆天，一下子变机械神，一下子变天使，一下子变异形怪兽，遇神杀神，强到一个莫名其妙。期待今年第2季会有更令人意想不到的发展。另外，希望天使形态的现身慈爱也有机会可以推出可动玩具。那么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支影片见，拜。